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在本视频中，我们将逐步指导您如何更换 Dyson HD01 吸尘器的电源线。首先，确保您已准备好所需工具，包括螺丝刀和新的电源线。接下来，按照以下步骤进行操作。第一步，断开吸尘器的电源，确保安全。找到吸尘器底部的螺丝，用螺丝刀将其拆下，小心翼翼地取下底盖，露出内部的接线部分。注意，不要用力过猛，以免损坏任何零件。第二步，定位电源线的连接点。通常，电源线会通过几个固定夹和接线端子连接到主板。仔细观察并记住线缆的走向，方便后续安装新线。您可以拍照记录，以备不时之需。第三步，使用工具松开固定夹，轻轻拔出旧电源线。如果您遇到阻力，请不要强行拔出，检查是否还有其他固定点。确保所有连接都已断开后，取出旧线。第四步，准备好新的电源线。将新的电源线按照之前记录的方式连接到主板上，确保接头稳固。再次使用固定夹固定电源线，确保它不会松动。第五步，重新安装底盖。将底盖对准吸尘器的主体，轻轻按压将其固定。使用螺丝刀将螺丝拧紧，确保底盖稳固。在完成所有步骤后，您可以插入吸尘器的电源进行测试，确保吸尘器正常运行，电源线无异常。如果您在更换过程中遇到问题或不确定如何操作，欢迎联系我们的专业技术团队。我们提供免费的诊断服务和上门取件服务，确保您的 Dyson 吸尘器能够得到及时和专业的维修。维修前，我们将提供详细的报价，确保您了解所有费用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